我们首先到达西港城，西港城也是船政署旧址，后来改建成街市。大楼采用了英国爱德华式建筑风格，并结合了中国建筑特色，体现了早期香港中西融合的特色。现时为全港最古老的街市建筑物。 Western Market is the oldest market building in Hong Kong. It was the former site of the Harbour.